大家好，听哥，今天是11月24号 ，Tim 哥生日，一样，生日呢还是要录科技午报，送给大家三者。本影片由杰生通信赞助播出。好，在讲第一则之前，哎，导演，我生日你都没有表示哦。生日快乐！各位，这就是导演。好啦，我们先绕回第一则哈。那个苹果官网哦，它开卖了 Apple Pencil 3，定价2690元啊。那当然就是很亲民的一个版本，但是呢，你要下单以后呢，什么时候会到达呢？最快呢是12月13号会到达。那目前呢，只能宅配，然后没有办法去选择呢，在苹果直营店呢线上取货。它这次推出了 Type C 版本的 Apple Pencil 3呢，虽然价格比 Apple Pencil 的前两代便宜，啊，也能使用 Type C 的接口来充电，但功能上还是有所差异，因为这一代的少了压力感应啊，也就是说呢，无法透过呢各种力度呢去呈现不同的笔触。那虽然呢有提供那个磁力的吸附啊，但是呢它也没有办法像 Apple Pencil 第二代呢一样可以吸附，还可以顺便充电。那最大一个差异就是不能用点两下来做一个切换工具啦。那这些功能其实有让一些网友就说，哎呀，有点失望哦。那认为呢 ，Type C 版本的 Apple Pencil 3定位成一个笔记的笔，那既然如果你要买原厂，你不如就买第二代就好了，哎 ，OK 啊，我也觉得嘛，你还是可以看一下说你的使用习惯，但如果你真的要便宜又要原厂的话，那 Apple Pencil 3那也是你的选择。但你要很完整的话，我还是会建议你买 Apple Pencil 第二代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二则哈，苹果来今年6月其实有 WWDC 有推出的 Vision Pro 嘛 ，Vision Pro 呢原本说好是明年1月要上市，而且我还跟导演讲好说，我明年1月呢想要飞美国买，因为美国先上市，结果嘞。今天这新闻，导演让我梦碎了。一月没有办法飞美国，因为无法准时在一月上市。他呢说有可能会延到三月了，因为彭博社记者他就说，因为呢苹果正在制定销售计划还有测试，那有可能他会利用呢三四月的那个春季发表会，然后这个活动期间来推广 Vision Pro， 还有提供了其他一些应用程式有资源的一个预览。那因为 Vision Pro 呢，他说设计相当复杂啦，所以制造也很困难，所以产能的部分呢，也其实是大量削减一些产能的预测。那预计呢，在2024年，就是明年呢 ，Vision Pro 的销量可能会低于40万台，然后率先我刚刚讲在美国销售，然后明年的年底哦，才会在加拿大跟英国的市场啊。那美国其实有部分 Apple Store 的员工已经到了苹果总部去接受了 Vision Pro 的训练。那参与培训的一些门市人员呢，再去负责培训其他的一些员工啊。那如果呢，在真正上市的时候呢，旗舰店也会设一个专门的 Vision Pro 的体验区。一般门市呢，将会有1到2个区块，让用户去体验新的产品。啊，另外呢，他在上周也试出了 Vision OS 的第6个的测试版，那里面呢，就是在运行呢 Vision Pro 的设备，包括呢设定过程的入门影片啊。也就是表示说，其实在 Vision Pro 的开发工作已经真的要接近完成了啦，所以大家还是可以期待一下。好，再来呢，讲第三则之前呢，杰森通讯他本周啊11月26号有乐天女孩到他们的巴德陶音店，在1:30到3:30，那他们呢在这礼拜的活动呢是 Vivo 的 V29 甜蜜降3000元，那其他的手机呢包含三星的 S23 Plus 降了9610元，好，然后小米的 13T 呢降了3309元。好啦，你们如果刚好有兴趣的话，喜欢乐天女孩的，你们可以去那个巴德的陶音店，1:30到3:30哦。好，绕回来第三则，上周才有报道指称说那个苹果为了避免 iPhone 15的过热灾情再现啊，所以预计呢在明年推出 iPhone 16系列导入了石墨烯的散热系统，那 iPhone 16 Pro 的型号电池呢要改成金属外壳，那 X 账号就 Twitter 现在叫 X 嘛的这一个人呢就释出一组照片，然后疑似呢是 iPhone 16 Pro 的金属外壳的电池原型外观。那这个呢你可以看到他说这个现阶段这个原型电池的容量是3355毫安时，充电的限制电压呢为 4.48V， 那表面呢为磨砂金属的外壳，而且重新设计的连接器。你可以看它的照片啊，圆形电池哦，外观是一个 L 型的一个设计，跟过去的 iPhone 电池最不同的点是啊，这一款的电池哦采用金属外壳而不是传统的薄片的一个覆盖。那毕竟呢这才是一个圆形啊，距离呢 iPhone 16的系列也要1年嘛齁，所以
苹果也有可能会放弃这样的设计，他们可能还在参考，而且也有可能会返回到原来传统的电池设计方法。但如果呢这一款终将被采用的话，而且各项测试也都 OK， 那你就可以看到说在 iPhone 的散热上呢就会有所提升了。那 iPhone 的留言呢，我们赶快安排一下，赶快上给大家看，然后它算是在过年前的苹果每日月报，我们至少会有两支，好不好？一个月一支，那就这样，我们今天晚上一样影片咯，晚上见。